你好，欢迎收看2月25号的新北新闻网，我是陈慧玲。上周六的凌晨，在金山黄港发生了一起火烧船事件，警方就质疑停在港口的船只不会无故起火，所以调阅了附近监视器，巡线逮捕到了一名机车骑士。而骑士落网之后，竟称自己只是因为刚刚丧妻，心情郁闷就放火烧船，如今不但要面对官司，还要面临整艘渔船的巨额赔款。上周六凌晨，在金山黄港发生一起火烧船事件，在一旁岸巡大队安检人员巡检时发现，也协助疏散船上的渔工。虽然先简单的使用灭火器来扑灭火势，但碍于船上还有燃料，火势难以控制，最后还是等到消防队员来到现场将大火扑灭。而火势虽然扑灭，但是这艘名为新建义的渔船却也付之一炬，损失超过400万。那本所的值班人员利用港间发现之后，有派遣人员携带灭火器前往去做一个确认以及协助的一个动作。那到这个现场之后，发现有3名的这个渔工还在船上，有请他们赶快这个下岸，那并且用灭火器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救援。但是因为火势没有办法用灭火器去做一个处理，那我们就赶快下船之后，等待消防队这边来做一个协助。金山警分局也到场维护秩序，并且发现停在港口内的渔船不可能无故就起火，因此员警也积极调阅附近的监视器，发现一名骑乘机车的男子可疑，案发前曾经持宝特瓶至加油站来加油，随即也巡线追查到案，而该名男子也坦诚不会就是自己犯下的案行，而原因竟然是因为妻子刚过世，心情不好才导致。我们认为这一件火警不会突然间发生，在白天的时候，我们积极调阅周边的相关的监视器，然后在巡线的时候看见一部可疑的机车在那边徘徊，虽然车号非常不清楚，那可是我们同仁锲而不舍，根据监视器的车型来比对，终于在今天下午5点的左右通知涉案人到所说明。范闲他是自称说，因为妻子刚过世不久，心情不好。该名范闲原本是想要自己喝下汽油自杀，但却又反悔，决定改丢汽油弹来烧船。为此，警方研判火烧船并非结怨所致。至于确切的纵火原因，还需要进一步来厘清。而这名因为心情郁闷就放火烧船的男子，也恐将会吃上公共危险罪以及毁损罪等官司，还得面临烧船毁损的巨额赔款。记者廖平涵，金山采访报道。